魏婴把蓝湛带到了自己家，准备请蓝湛吃饭。两人在菜园中一通忙碌，摘了好些菜。魏婴熟练的洗菜、切菜，看得蓝湛很是震惊。看魏婴手法的熟练程度，似乎这些是他做了很多遍。魏婴又在蓝湛的目瞪口呆中迅速的生火、做饭。蓝湛看着有条不紊忙活的魏婴，自觉地坐到一边帮着烧火。两人一个负责烧火，一个负责炒菜。超出蓝湛意外的是，魏婴不仅没有干出火烧厨房一类的大事，反而极为像样的做了3菜1汤。两人忙完已经晌午，看着桌子上红红绿绿的几道菜，魏婴非常高兴，蓝湛则内心激动。他盼了很久，魏婴从前也曾答应要做饭给他吃，可惜除了烤鱼，魏婴还没正儿八经为他做过饭。他等来等去，却是在梦中等到了这顿饭。魏婴见蓝湛只盯着菜却不动筷，立即动手为蓝湛夹菜，把蓝湛的碗堆得像小山一样。蓝湛见状，也开始为魏婴夹菜，直到把魏婴的碗堆得老高。两人看着彼此都堆得满满的碗，不约而同地笑起来。一顿饭吃下来，魏婴发现蓝湛竟然吃了不少，这让他极为自豪。蓝湛爱吃他做的菜哦，是蓝湛哦。蓝湛这顿饭吃得极为满足，因为是魏婴做的，是魏婴亲手为他做的。两人吃过饭，一同洗碗收拾了一番，才赶回莲花坞。自从私下吃过这顿饭之后，他们的关系有了飞跃式的发展。只要江澄不在，魏婴就偷偷带蓝湛回家，再为他做点爱吃的东西。魏婴家成了两人彼此之间的小秘密，而魏婴与江澄的活动也从2人行变成了3人行。对此江澄很是不满，从前魏婴只与他好，两人梦不离交，交不离梦的，现在突然多了个蓝二，分去了魏婴的注意力。尤其魏婴在这蓝二面前，总是一副腻腻歪歪热情过火的样子，看得江澄很是火大。他总有一种感觉，这个蓝二绝不是善茬。他看魏婴的眼神就不对劲，就好比猪看中了哪颗白菜，马上就要下口的那种眼神。可惜啊可惜，江澄的感觉是对的，比喻却不恰当，谁是猪谁是白菜还真不好说呢。不过江澄火大归火大，他娘一再叮嘱他，蓝忘机是客人，他是主人，他得有主人该有的样子。而且于夫人还在他面前破天荒地表扬了魏婴，让他跟魏婴学习待客之道，对蓝湛好点，搞得江澄只敢在心里吐槽自己的不满，表面上还要对蓝湛客客气气的，所以他更加郁闷了。蓝湛自然知道江澄心中是怎么想的，他也知道江澄与魏婴不过是兄弟之情，看在魏婴的面子上，只要江婉莹不过分，他也不会与他计较。但是他还是在心中暗自打算，一定要尽快将魏婴拐到手，好让他心甘情愿与他离开这梦境。好在魏婴即使在梦中，对蓝湛依然非常与众不同，他俩现在已经迅速的从普通朋友发展成了好朋友。而接下来蓝湛要做的事，自然是如何再次突破一下，让两人的关系有更加实质性的进展。就在蓝湛琢磨着怎样寻找一个合适的时机的时候，机会来了。这事还得从魏婴的师姐江厌离说起。江厌离的母亲于夫人性格强悍，与江宗主的婚姻也是家族联姻，因此婚后两人相处的并不融洽。尤其江宗主与魏婴的母亲藏色散人曾经是好友，两人是否有过什么不得而知，但最后藏色散人却嫁给了与江宗主一同长大的发小，也就是魏婴的父亲。这于夫人不知从哪里听说，江宗主当时心仪的便是藏色散人，因此对此事一直耿耿于怀。两人一有矛盾，就拿这事来说事，搞得两人的关系更加紧张。江宗主不喜于夫人强势的性格，于夫人不得自己丈夫欢心，心情不好之余，也会迁怒于孩子。因此江厌离和江澄是在父母的争吵中长大的孩子，这种家庭氛围自然影响了孩子的性格。江厌离性格温柔、内敛隐忍，
而江澄性格敏感，脾气不好。江厌离已经到了可以定亲的年纪，江宗主夫妇也都很认真的为他物色人选。于夫人看中了自己闺蜜的儿子，金氏下一代继承人金子轩。她觉得自己女儿的性格懦弱，如果遇到一个强势的婆婆，估计得憋屈一辈子。而自己闺蜜是什么样子，她自然心中有数。金子轩的母亲出身于大家，极有主母风范，在金家那是比他夫君金光上还说得算的人物。他又是看着江厌离长大的，很喜欢江厌离，已经几次旁敲侧击提及中意江厌离做儿媳的事情。再说金子轩本人，长得那是不用说，一表人才，风流倜傥，而且被他母亲教养的品性很好，与他父亲绝对不是一类人，本领也不错，所以于夫人对金子轩还是很满意的。而江宗主则看中了蓝氏的下一代继承人蓝曦臣。江宗主与清衡君是至交好友，两人可以说是彼此欣赏，惺惺相惜。姑苏蓝氏整个一族人的品行和人品都极其过硬，而且明大义，有原则，根基深厚，门风极正。清衡君夫妇的人品自然不必多说，这蓝曦臣可是下一代中的佼佼者，为人端方雅正，长得清俊儒雅，本领高强，自家女儿性格温柔，很识大体，与蓝曦臣性格相合，故而江宗主对蓝曦臣那是极其中意。清衡夫人见过江厌离之后，很是喜欢，也动了结亲的心思，与于夫人也曾试探过一二，于夫人既未表示同意，也未拒绝。清衡夫人很是知趣，趁着蓝湛在此养伤之际，让蓝曦臣来接弟弟，也是让于夫人再见见本人的意思。江宗主夫妇各执一词，彼此都认为自己选的人好，谁也说服不了谁，两人最后又闹得不欢而散。江厌离夹在父母中间，很是为难，躲起来偷偷抹眼泪，结果被魏婴发现了。魏婴一向不喜欢金子轩，他毕竟是男子，又经常与各大世家的子弟们打交道，这金家的事情都能写一本书了，尤其是家主金光善，光是私生子都不知道有多少，金家简直是金玉其外败絮其中，这样的人家怎么会适合师姐这种单纯又干净的人？他也曾见过那金子轩几次，像个花孔雀一样，鼻孔朝天不说，每次出行身边的美貌侍女都是一堆堆的，谁相信这样的人能洁身自好到哪里去？这样的人还想求娶师姐，简直是笑话。蓝曦臣还不错，单凭他是蓝湛的哥哥，就自然不会差，要是能嫁入蓝家，那可比嫁到金家强多了。怀着这样的想法，魏婴干了一件大事，他趁着金子轩来云梦做客，找了个理由把他揍了个鼻青脸肿。金子轩绝对不是好看不中用的绣花枕头，他也是世家子弟中的佼佼者，然而也何该他倒霉，遇到了魏婴这种高手中的高手，轻敌的他吃了亏。金子轩恼羞成怒之下，连自己也不喜欢品貌一般的江厌离，带着人就返回了兰陵。于夫人见自己中意的女婿跑了，大怒，一气之下不惜与江宗主翻脸，把魏婴赶出了江家。